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人，他不生产任何产品，他不经营任何工厂，却能让前总统、王室成员，甚至是诺贝尔奖的得主成为他座上的嘉宾。他拥有着不仅仅的是金钱，更是一种令人恐惧的连接能力。今天想跟大家讲述的这个主人公叫做 Jeffrey Epstein。2026年初，美国司法部根据 Epstein 档案透明法案释放出来的巨大证据库，高达300万页的内容，18万张的照片和2000个视频。这不单单只是一份客户名单，它更像是把 Epstein 这个犯罪帝国的硬碟直接倒了出来。Jeffrey Epstein 这个名字如今是罪恶的代名词，但如果在2019年之前，你问华尔街的人他是谁，你会得到一个非常模糊的答案。他是一个只为亿万富翁理财的亿万富翁。今天我们不只要看他的罪行，我们要剥开他的外皮，去分析这个出生于布鲁克林的普通人究竟是用了什么手段骗过了全世界最聪明的一群人。这是一个关于野心、操纵和欲望的极致故事。Epstein 的故事并不是典型的富二代剧本。1953年，他出生在纽约布鲁克林的一个蓝领家庭，父亲是公园管理员。他虽然聪明，但并没有显赫的学历，甚至从纽约大学退学了。他拥有2样致命的武器：惊人的数学天赋和变色龙般的社交魅力。20岁出头，他就在著名的私立学校 Dalton School 当数学老师。请注意，这是一个关键的转折点。虽然他是老师，但他教的学生呢，都是华尔街巨头的孩子。他利用这些家长会的机会，展现了自己的才华，成功搭上了 Bear Stearns 贝尔斯登的高层 Ace Greenberg。这里先挖一个坑，迟点再跟大家讲述 Bear Stearns 如何从神台变成金融废墟的故事。这是 Epstein 第一个成功的秘诀：向上社交。他迅速辞去教职，进入 Bear Stearns。尽管没有大学学位，他却在几年内成为了公司的合伙人。在那个年代的华尔街，他学会了一件事：只要你能赚钱，没人会在乎你的出身。但他并不满足于此。1981年，他离开贝尔斯登的时候，就创立了自己的公司。他对外宣称：我只接资产10亿美元以上的客户。他利用了人性的排他性 （exclusivity）。如果你不是超级富豪，你甚至没资格把钱交给他。这种神秘感反而让他更受追捧。第二部分，帝国建立 Lex Runner 与社交资本。然而，要成为真正的巨头 ，Epstein 需要一个真正的金主。这时，他生命中最重要的人物出现了——零售业大亨 Victoria's Secret 的老板 Lex Wexner。这段关系是 Epstein 帝国的基石。Wexner 几乎把他自己的财务大权都全权交给了 Epstein。Epstein 获得了前所未有的权利，处置房产、转移资金，甚至代表 Wexner 谈判。通过 Wexner 的资金， Epstein 打造了他的权力图腾：纽约曼哈顿最大的私人豪宅，新墨西哥州巨型的牧场，当然还有那个臭名昭著的小圣詹姆斯岛 Little St. James。这座岛是 Epstein 犯罪网络最核心也是最神秘的物理据点。虽然他在纽约、中路滩都 Palm Beach 都有豪宅，但这座岛屿因为远离美国本土，私密性极高，被外界视为它真正的法外之地。以下是关于这座岛屿的详细结构。第一，它的地理位置与背景。这个岛位于美属维洛金群岛 USVI， 距离著名的度假胜地 St. Thomas 近约2公里，规模约72英亩。Epstein 在1998年以约795万美元买下，后来他又买下了邻近更大的 Great St. James， 意图扩大他的版图。当地人和媒体都给他取了许多令人毛骨悚然的绰号，如 Island of Sin 罪恶之岛 Pedophile Island 恋童癖岛和狂欢岛 Orgy Island。 第二，岛上发阴谋论的诡异建筑。这座岛之所以在网络上引发无数猜测，包括所谓的地下隧道啊、献祭仪式等，是因为岛上有一些非常奇怪的建筑设计。
这些设计在一般私人岛屿极为罕见。例如蓝白条纹的 Temple 神庙，这是岛上最著名的地标，一个方形的石头建筑，最初顶部还有一个巨大的金色圆顶。最诡异的是，它的门被设计成像是画上去的，而且屋顶边缘还装饰着类似猫头鹰或者是石像鬼的雕像。但它用途到底是什么呢？这是外界猜测最多的地方。Epstein 对人声称那是个音乐室，并摆放了一架钢琴，但也有传言说那是某种仪式的场所。虽然网络疯传其下有通往全岛的地下隧道，但目前没有确凿的证据证明有庞大的地下迷宫。不过，该建筑的确切用途至今依然是一个谜。The Sundial 岛上有一个巨大的热轨装置，旁边摆满了长凳，这被一些人解读为某种象征型的聚会场所。Epstein 的手段非常高超，他经营的不仅仅是金钱，而是社交资本。他资助科学家，赞助哈佛大学，将自己包装成科学慈善家。这就是为什么你会在他的通讯记录里面看到物理学家霍金、比尔盖茨 Bill Gates 这些名字。他将这些豪宅变成了猎场，他利用权势和金钱编织了一张巨大的网。对于权贵来说，他是能解决麻烦的管家；对于受害者来说，他是掌握生杀大权的神。他深知权贵们内心深处最黑暗的欲望，并通过满足这些欲望，掌握了无数人的把柄。Compromise。第三部分，毁灭与终局。但是纸终究包不住火。2008年，他在佛罗里达州 Florida 首次面临性犯罪指控。当时，因为他强大的律师团队和深不可测的政治关系，他达成了一项极具有争议性的认罪协议，仅仅服刑13个月，而且白天还可以出狱工作。这一次，他以为自己又赢了司法系统，但时代变了。2019年，随着 Me Too 运动的兴起和更多受害者的勇敢站出来，联邦检察官在纽约再次逮捕了他。这一次罪名是联邦级别的性贩卖。当这座大厦将倾时，所有的权贵朋友都消失了。现任美国总统特朗普说跟他不熟，前总统克林顿说毫不知情。Epstein 突然发现自己从那个被簇拥的中心，变成了所有人急于切割的毒瘤。2019年8月10日，在曼哈顿大都会的成交中心 ，Jeffrey Epstein 被发现死在牢房里，官方判定为自杀，但这个结局留下了巨大的问号。他的死让无数受害者失去了在法庭上与他对峙的机会，也让那本黑皮书里的许多名字暂时松了一口气，但松不了多久。2026年初，美国司法部根据 Epstein 档案透明法案释放出来巨大的证据库，这300万页内容极其庞杂，我们就来解剖一下到底藏了什么。第5部分，权力交易的数位日记。在这个文件最引人注目的部分就是他的电子邮件和通讯。这些电子邮件跟通讯里面展示了 Epstein 如何像经营一家跨国企业一样经营他的关系网。这里面不是简单的谁去了岛上，而是他们谈了什么。当中有谁呢？ Elon Musk 的邮件。文件披露了2012年左右 Epstein 与马斯克的邮件往来。Epstein 曾问过马斯克关于直升机去岛上的安排，甚至开玩笑问哪天晚上派对最疯狂。虽然马斯克后来否认去过岛上，但这些邮件确实了两人当时的私交互动。第2，安德鲁王子的白金汉宫邀请 Buckingham Palace， 这是最令人震惊的细节之一。邮件显示，在 Epstein 2008年第一次因性犯罪被判定罪的时候，安德鲁王子不仅没有断交，反而邀请 Epstein 去 Buckingham Palace 喝茶和私人聚会，这直接戳破了王子声称不知情或断绝往来的谎言。科技与政治的交织。文件中出现了现任2026年商务部长 Howard Lutnick 等人的名字，显示了 Epstein 与华尔街顶层的深度绑定。Bill Gates。文件揭露的内容比过去更加尴尬，显示
Epstein 试图通过勒索式手段维持这段关系。核心证据包括2013年的草稿邮件。这笔文件中最劲爆的是发现 Epstein 写给自己的一封草稿邮件。在邮件中 Epstein 详细地记录了他与 Bill Gates 的互动，甚至在文中抱怨 Bill Gates 不懂感恩。Epstein 在文件中暗示他知道 Bill Gates 的某些私生活的细节，并试图以此作为筹码，来强迫 Bill Gates 继续与他往来，或者是参与他的慈善基金。Bill Gates 后来就有回应承认这种会面是巨大的错误，但他坚持双方的讨论仅限于慈善和全球健康的议题。文件证实了 Epstein 极度渴望将 Bill Gates 纳入他的核心圈子，或许是用来洗白自己的声望。Dato Sri Anwar Ibrahim， 鲜被利用的猎物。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澄清点。在这300万页文件中，安华的名字出现了，但性质完全不同。它是被讨论的目标，而非参与者。核心证据是指2012年的内部电子邮件。这个文件里面就显示了一封 Epstein 与他的其合伙人之间的电邮往来。当中就讲到说，合伙人问 Epstein，我们是否应该安排 Jas Daily、JP Morgan 的高管与安华进行私人会面？如果他成为了马来西亚的总理，就首相，他会进行整顿。这对 JP Morgan 来说可能是一个大金矿。Epstein 的回复是说，他建议可以利用 Hollywood 电影作为诱饵。他写道：“你可以告诉他，就是安华首相 Woody Allen 跟我一起，很多国家都出钱请他在当地拍电影。”这显示了 Epstein 的运作模式，他把世界各地的潜在领导人视为商业资产。当然，我们的首相安华本人已在文件释出后回应，表示他当时是完全不知情的，也从未与这些人有过任何的联系或者是交易。这证明了他只是 Epstein 当时试图钓鱼的对象。Richard Branson 的形象在这个文件中受到了打击，主要源于一封语气轻浮的邮件。2013年的后宫邮件，在一封 Epstein 感谢 Branson 宽待的邮件后， Branson 的回复被曝光，原话是：“只要你在这附近，随时欢迎你来找我。只要你带上你的后宫 ，as long as you bring your harem。”虽然 Richard Branson 的发言人后来解释说，这只是 Branson 以为那些女性是 Epstein 的团队成员，并且因为尽职调查发现问题后就切断了联系。但这封邮件语气显示了当时权贵对 Epstein 身边带着大量年轻女性的这件事采取一种默许甚至是调侃的态度，而并非警觉。Bill Clinton 无法切割的老友。这个新文件对于这位前总统来说是最具有杀伤力的，因为他打破了他声称只坐过几次飞机不熟的说法。核心证据包括大量的照片与飞行日志交叉比对。新文件中还包含多张克林顿与 Epstein 在不同场合的私人合影，显示两人的社交距离非常亲密，并非仅限于公务。文件还详细记录了 Epstein 在克林顿执政的时候进出白宫的次数至少有17次，以及 Epstein 如何向身边的人吹嘘他是克林顿创建的克林顿基金会的重要构建者。虽然没有直接证据指控克林顿参与性犯罪，但在多位受害者的证词中，克林顿的身影频繁地出现在 Epstein 的私人岛以及小飞机背景的语述中，这让他不知情的辩解显得极度苍白。此外， FBI 的原始访谈录 FD302 表格也是非常血腥跟真实的。FD302 是 FBI 探员们谈受害者或者是证人的原始笔记，这是这新文件最恶心的细节之一。有证词就指控 Epstein 不仅自己性侵女孩，还像借东西一样把女孩借给其他人。例如文件中就有提到，他曾指示受害者去给好莱坞的大亨 Harvey Weinstein 按摩，甚至还有将女孩带去特朗普的海湖庄园 Mar-a-Lago， 并介绍给当时的特朗普。虽然文件中并没有直接指控特朗普参与性犯罪，但证实了社交场景的重叠。
特朗普的相关记录包含了大量 FBI 收到的关于特朗普的举报信，但司法部也特别标注，其中许多指控是在2020年大选前收到的，被认为是未经证实，甚至可能是虚假的政治攻击，但这些原始记录都被保留在案。除此之外，这300万页文件中还包含了大量的多媒体资料，虽然大部分涉及未成年人的色情内容被涂黑或者是扣押，但文件中流出了许多名人的生活照，包括前总统 Bill Clinton 在白宫或者是私人场合与 Epstein 还有其合伙的合影，甚至有滚石乐队主唱 Mick Jagger 的照片。证据还显示了 Epstein 收集了大量的商业色情片，但最可怕的是暗示他可能对房客进行了录影，这印证了长久以来的猜测，他手里可能有录影带，也这就是为什么没有人敢动他。接下来我们讲一下运作的细节，这部分最枯燥，但也是最致命。它记录了每一次 Lolita Express 私人飞机的起降，它证实了谁在什么时间和谁在一起出现在飞机上，这让很多名流无法辩解，他们只是在机场偶遇。文件将这些飞行记录与受害者的证词时间点进行了交叉比对，再配合岛上的一系列活动，形成了完整的证据链。岛上到底发生了什么？在法律层面上，这座岛被认定为 Epstein 性犯网络的终点站，受害者通常会被安排乘坐他的私人飞机 Lolita Express 从佛罗里达或者是从纽约飞往圣托马斯，然后再通过私人渡轮被运到这个岛上。多名受害者作证称，一上岛他们的护照就会被没收，导致他们无法逃离。这座岛虽然风景优美，但对受害者来说，这是一座没有围墙的监狱。在这个远离美国执法机构视线的地方， Epstein 感到最安全，行为也最猖狂。这座岛现在怎样了呢？目前这座岛呢已经被卖掉了，并被改头换面。Epstein 在狱中过世，在他死后，这个遗产管理人呢，在2023年5月就将这个 Little St. James 和 Great St. James 两座岛屿打包出售，买家是亿万富翁 Stephen Dekoff， 他是私募股权公司 Black Diamond Capital Management 的原创人，成交价6000万美元，这比最初的1.25亿美元还低了一半以上。Dekoff 的计划是将这座岛彻底去 Epstein，改造成一个世界级的豪华度假村，预计在去年已经开业。他曾表示会拆除那些象征黑暗过去的建筑。总结来说，这个岛屿是一个用金钱堆砌出来的，专门为了满足变态欲望而设计的防御堡垒。它利用了美属维京群岛的宽松监管和地理上的隔绝，在长达20年的时间里面，让无数的罪行在阳光明媚的加勒比海的掩护下悄然发生。这些证据、文件、视频和照片并没有给出一个简单的有罪名单，它给出的是一个生态系统。它告诉我们 Epstein 不是一个躲在阴暗角落的怪兽，他是被这群顶级精英公开拥抱的资源。文件中最让人细思极恐的不是某个具体的性犯罪细节，而是那些邮件里的轻松日常的语气。他们在讨论贩卖人口的时候，就像在讨论明天去哪里打高尔夫球一样的平淡。这才是整个案件最恐怖的地方。Epstein 的故事是一个警示，当巨大的财富与不受监管的权力结合，在披上慈善的外衣时，它能制造出多么可怕的黑暗。他虽然死了，但那背后的故事，那300万页的文件、照片、视频等，依然在等待阳光的暴晒。我是宋，我们下个故事再见。